老大、老二、老三，月月，今天把你们叫回来，是商量分家产和养老的问题。我马上就70岁了，养老问题也该定下来了。妈，家你早该分了，我们兄弟几个早就劝你分家了，可是你一直都不同意。是啊，妈，大哥说的对，我们3兄弟早就成家，有了自己的小家了。妹妹月月也嫁出去，有了自己的家庭，这个家在爸爸去世以后就应该分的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你们心里也别埋怨咱妈不想分家，也是希望大家有空的时候多回家聚一聚。月月，我们3兄弟分家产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是嫁出去的女儿，是没资格分娘家的家产的。就是啊，小妹，俗话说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是嫁出去的女儿了。今天我们3兄弟来分家产，你就在一旁不要插话了。大哥、三哥，好了，是我把月月叫回来的，你们不要再因为这个吵了。虽然她已经出嫁了，但是她永远是你们的妹妹，是这个家的一份子。既然是要分家，那肯定也得把她叫回来，一家人坐在一起好好的商量。妈，你现在终于想通，下定决心要给我们分家了，你是真的准备好把家产给我们分了吗？我爸都走了8年了，现在你才把我们喊回来决定分家，是不是已经想好怎么分家产了？对于怎么分配家里的财产，我心里已经有数了。你们的父亲都走了8年了，而我也马上就到70岁了，身体是越来越差，一天不如一天，是时候给你们几兄弟分家产了。那我们家到底有多少家产呢？房产就是家里的这套老房子，家具也没有什么，都是一些老家具，还有一张银行卡，里面有70万。除了房子和卡，另外还有一些田地和山林，之前我也带你们兄妹4个去看过了，具体在哪里你们也应该都知道了。家里的田地大概有16亩，山大概有20亩，家里全部的家产加起来就这些。你打算怎么分呢？我已经给你们分配好了70万存款，你们兄妹4个平分，每人大概17万左右。月月是女孩，并且都已经嫁出去了，家里的财产凭什么还要分给她一份啊？这对我们来说不公平啊！你急着插什么嘴？话我还没说完呢。家里的老房子和16亩田地，还有20亩的山林，这些由你们3兄弟平分，月月我只分给他17万左右的现金，这下你们应该没有意见了吧？我不同意你这样分，家里所有的财产只能由我们3兄弟平分，月月是嫁出去的女儿，泼出去的水，没资格回娘家分家产。而且月月又不是我们的亲妹妹，跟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她既是抱养的，又嫁出去了，对我们而言就是个外人，她就更没资格分我们家的财产了。大哥，我把你们当成我的亲哥哥，妈妈更是当成亲妈，但是我却从来没有想过要分家里的家产，不是属于我的东西，我是1分钱都不会要的。我怎么就养了你们几个自私自利、忘恩负义的东西，在个人利益面前连亲情都不顾了？你们说这些话就不怕传出去被人笑话吗？俗话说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我们兄弟几个说的也都是实话。月月本来就是你和爸抱养的，和我们没有血缘关系，所以家产只能由我们3兄弟平分，月月根本就没有资格来分家产。养女就永远是养女，我们家已经养了她20多年，她出嫁又给她置办嫁妆，对她已经算是仁至义尽了。而且现在她也已经嫁出去了，就凭这2点，她根本就没有继承权，更没有资格来分家里的家产。就是啊，要不是当年你和老爸生了我们3兄弟之后，非想要个女儿，也不会去把月月抱回来。虽然月月是我抱养的，但是她才刚出生就被我抱到了我们家。月月的亲生父母是我们家的远房亲戚，因为想生个儿子，可是却连生了8个女儿，家里养不起了，所以我才把月月抱到我们家来养。虽然月月不是我亲生的，但是我一直把她当成亲生女儿一样对待，在我心里她就是我们家的一份子。要是你们今天因为月月的身世而排挤她，不准她来继承家产，那今天这个家就不要分了，你们回去吧，我就守着这点家业，我有房子住，手里还有存款，我一样能过得很好。你别生气，我们兄弟几个也是说的大实话，你不能因为我们兄弟几个说了几句话就耍你自己的小脾气，说不分家就不分家了。我们也要上班，也很忙，今天你特意把我们几个叫回来，要说分家的是你，现在说不分家的也是你，你马上就70岁了，我看今天还是把家给分了吧。还有，我觉得家里的存款怎么可能才70万呀？你自己是不是还留了一部分不想分给我们几兄弟啊？就是啊，你和爸几十年，难道就存了这么点钱吗？我们家又不是大富大贵的人家，
我和你爸能把你们兄弟几个拉扯大，供你们读书，给你们娶妻生子，最后省吃俭用才存下这么点钱，这已经是我们家的全部家产了。老房子那么旧了也不值钱，家具更是不值钱，一堆破烂，最值钱的也就是存款和田地山林了。我觉得我们应该把存款和田地山林分成3份，至于老房子也没办法住人了，我们3个也不可能搬回来住，不如把它卖掉，卖掉的钱我们3个再平分。这个办法不错，大哥你觉得呢？我也觉得这个办法不错，毕竟月月不是我们的亲妹妹，就算她是我们的亲妹妹，她已经嫁出去了，是没资格回娘家分家产的，所以所有的财产都应该是我们3兄弟平分。但是我是家里的长子，理应要比他们2个多分一些，我分40%，老二老三各分30%。大哥，你这是什么道理？凭什么你要多分一点？我们都是儿子，都是爸妈的孩子，难道就因为你出生在先，就要比我们有发言权吗？这也太可笑了吧！就是啊，二哥说的对，难道就因为你比我们早出生，就要多分吗？我和二哥是不会同意的。再说了，你是大哥，却没为这个家做过什么贡献，你想要比我们多分钱，那是不可能的。70万存款，我们3兄弟平分，一人23万，还剩1万给妈，留在身边花零钱，这样才公平。老爸不在了，俗话说长兄如父，我的地位确实比你们高一点，谁让你们俩没本事，没有早点出生呢？既然你们是弟弟，那就应该听我这个大哥的。你确实年龄比我们大，但是你除了年龄比我们大，你还有哪方面比我们好？家产必须要平均分。你想打架是不是？大哥，你还是跟以前一样霸道，我和3弟小时候可没少挨你的揍，那时候我们也没少打架，你不会以为现在还是小时候吧？你要打架那就来啊。就是我们也把话说明白，要是我们分的少了，那就不要分了，干脆直接把家拆了算了。这样吧，老房子和家具也不值钱，我不要，折成现金给我就行了，屋子和家具你们2个分吧。至于田地和山林，都是东一块西一块的，我是大哥，我有优先选择位置的权利，我选过之后，你们2个再选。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自私，这老屋子和家具都几10年了，白送给别人都没人要，还有田地和山林，凭什么要让你先选择？你把好的都选走了，给我们留的都是差的，你真的好聪明啊。二弟，你和3弟都比我有本事，工作都比我好，比我挣得多，你们又没有房贷压力，生活条件比我好多了，所以我应该多拿一点。那些田地山林分给你们也没用，你们又不会回来种地，你们大嫂可是种地的好手，我看不如那些田地都全部给我算了。你真是得寸进尺啊，该分给我们的我一点都不会少要，我会不会种放在那里也不关你的事。够了，你们都不要再吵了，你们是有血缘关系的亲兄弟，为了这么一点钱，难道还想大打出手吗？你看看你们有哪点像亲兄弟啊？妈，你别生气，平时大哥他们也不是这样的，还是很团结的，今天就是说话有点急了，才会口不择言的。你们几个是我从小一手带到大的，我很了解你们，你们从小一吵架，没有一个愿意吃亏，谁也不愿意让着谁。我知道这次把你们叫回来分家，你们肯定也会吵，要是一碗水端不平，那还会破坏你们的兄弟感情。所以这也是你爸走了那么多年，我没有让你们回来分家的原因。我要说的是，今天分家，家产必须有月月的一份。你爸去世前反复嘱咐过我，一定不能亏待了月月，要是你们有意见，那就不分了。妈，我是家里的老大，我想到一个办法，你听听看，要不然这老房子和家具全部都留给月月，我们也都在城里买了房子，这老房子给我们也没有用，我们以后也不可能回来住。老二、老三，你们有没有不同的意见？我没有意见，我觉得这样也可以，也不算亏待了月月。那存款和田地山林就我们3兄弟平分。那就这样吧，反正这老房子和家具都那么破旧了，卖也卖不到什么钱，不卖也没有用，那就送给月月吧。既然你们2个都同意，那就这样分吧。我怎么会生出你们这样的儿子？我真为你们丢脸，作为兄长，居然这样对待自己的妹妹。好东西你们都分走了，却把最旧的最不值钱的留给了妹妹，这房子又不能住人了，你们留给她有什么用呢？既然我们3兄弟都一致同意了，你也别再多说了，不管你说什么也改变不了了。把这老房子留给月月，也不算亏待她，也算给她分了家产，就这样吧。这个家到底是怎么分的呢？中间又发生了什么事呢？请继续关注下集，故事更精彩。